你可以再把它改装一下，看看怎么折才会飞得很高。威力咻！威力要射啊，不是你带着飞机跑啊！还没有射出去，看看你的飞机可以飞多远。哇，还会转弯回来呢。再试一次，然后呢，比比看，谁的飞机可以射最远 ？Ready? Go！ 我的飞很哦，有的人会转弯呢。其实我刚刚飞很上面就转弯了，然后就撞到林姐的飞机。哥哥，我的飞机走到后面去了。好，再去试试看。我的飞机会转呢。会转弯哦，这么厉害。飞机也会，飞机也会转弯。其实我的。